三只小鸟。大约1000多年以前，在这个地方住着一些小国的国王。其中一个国王住在科特堡山上，他非常喜欢打猎。有一次，他带着他的猎手们走出城堡。这时，有3个少女在山脚下放牛。当这3个少女看见国王和他的侍从时，最年长的少女指着国王对另2个大声说：“喂，喂，除了他，我谁都不嫁。”第2位姑娘指着国王右边的那位，从山的另一边大声答话：“喂，喂，除了那一位，我谁都不嫁。”这时，最小的少女指着国王左边的那位大声说：“喂，喂，除了他，我谁都不嫁。”其实那2位都是大臣，他们的话全被国王听见了。他打猎回来，就派人把那3个少女叫到自己跟前，问他们昨天在山脚下说了些什么。他们现在却不愿意说了。于是国王就问年纪最大的少女，她是不是想让他成为她的丈夫。她回答说：“是的。”然后2位大臣娶了另外2个少女，因为她们3个都长得很漂亮，尤其是做王后的那位，有着一头亚麻色的秀发。那2位妹妹都没有孩子。一天，当国王不得不出门的时候，为了让王后高兴，他就请王后的妹妹来陪他。因为王后正赶上怀孕。后来，王后生了一个男孩，他身上带着一颗鲜红的痣。2个妹妹密谋要把那可爱的男孩扔进河里。当他们刚把他扔下河，我想这是条叫威瑟的河，一只小鸟飞到空中，唱道：“他是否会死？只有上帝才知道。勇敢的男孩，变成百合花吧。”2个姨妈听到后，怕得要死，就急忙跑开了。国王回来后，他们对他说：“王后生了只狗。”国王就说：“这恐怕是命中注定的。”可是住在河那边的一个渔夫把那个男孩捞了起来，当时他还有一口气。渔夫和妻子没有孩子，就收养了他。1年后，国王又出远门了，恰巧这时王后又生下一个男孩，那2个凶狠的妹妹又抱走孩子，并扔到了河里。一只小鸟又飞到空中，唱道：“他是否会死？只有上帝才知道。勇敢的男孩，变成百合花吧。”国王回来时，他们对他说：“王后又生了一只狗。”国王还是回答：“这恐怕是命中注定的。”那渔夫又把男孩捞起来，并带回家去抚养了。不久，国王又出门去了。这次王后生了个女儿，她也被那2个狠心的姨妈扔进了河里。小鸟又飞到空中，唱道：“他是否会死？只有上帝才知道。勇敢的女孩，变成玫瑰花吧。”国王回家时，他们对他说：“王后这次生了只猫。”国王终于生气了，命令把他的妻子关到监狱里去。王后在狱中待了很久。这些孩子们长大了。一次，老大跟其他几个男孩去捕鱼，他们不愿让他一起去，还说：“你这个捡来的孩子，走一边去。”他十分伤心，就去问老渔夫是不是真的。老渔夫告诉他，他是有一次打鱼时，他把他从水里捞出来的。男孩说，那他要去找他的亲生父亲。渔夫请求他留下，他坚决不肯。最后，渔夫同意了他的要求，他便出发了。走了几天几夜，最后来到一条大河边，河边站着一位老太太在钓鱼。“你好，大妈。”男孩说。“谢谢。”老太太说。“你要钓很长时间才能钓到鱼吧？你大概也要寻找很长很长时间才能找到你的父亲。你打算怎样过这条河呢？只有上帝才知道。”于是老太太把他驮在背上，带他过了河。他找了很久很久，也没有找到他的父亲。1年以后，第2个男孩也离家去寻找他的哥哥了。他来到河边，遭遇跟他哥哥一样。现在只剩下小女孩一人在家，她非常想念她的哥哥。最后他请求老渔夫让他出门去寻找哥哥。他也来到了那条大河边，对老太太说：“你好，大妈，谢谢。”老太太回答说：“上帝保佑你钓到大鱼。”女孩说。老太太一听到这话，就变得很和蔼，背他过了河，还给了他一根魔杖，并对他说：“就沿着这条路往前走吧，孩子。”
当你走过一条大黑狗时，千万别出声，不要笑，也不要看它，要一直走过去。然后你就来到一座敞开着大门的城堡前，站在门槛上，你一定要放下魔杖，径直穿过城堡，从那一边出去。那有一口老井，井底长出一棵树，树上挂着一个鸟笼，里面关着一只鸟。你要取下鸟笼，并从井里取一杯水，然后就带着这2样东西原路返回。再从门槛捡起那根魔杖，并拿在手上。当你再次经过那条狗时，一定要抽打它的脸，当心一定要打着它。然后就到我这儿来。小女孩果然找到了老太太所说的一切。在回来的路上，她找到了她那2个哥哥，他们俩互相寻找，走了大半个世界。他们一起往前走，到了黑狗躺着的路边。女孩用魔杖抽打他的脸，他就变成了一位英俊的王子，并同他们一起来到河边。老太太还站在那里，她很高兴再次见到他们，并把他们都背过了河。然后她就离去了，因为这下她也自由了。其他人都到老渔夫家去，当他们再次见面时，都非常高兴。他们把那只鸟笼挂到墙上。但是第2个儿子在家待不住，拿着弓箭去打猎了。当他累了，就拿出笛子吹上一曲。国王也在打猎，听见笛声就朝年轻人那边走去。他看见年轻人时便问：谁容许你在这打猎？哦，没有谁。那么你是谁家的孩子？我是渔夫的儿子。但他没有孩子呀，如果你不信，就请跟我来。国王跟着去了，问渔夫是怎么回事。渔夫告诉了他所有发生的事。这时墙上的小鸟开始唱了起来。母亲独自一人，关在小监狱里。尊敬的国王呀，他们都是你的儿女。那2个狠毒的姨妈想要害死这些孩子，把他们扔进河底。是渔夫把他们救起。所有的人都大吃一惊。国王带上小鸟、渔夫和3个孩子回到城堡，下令打开牢门，把妻子接出来。当时王后已虚弱不堪了，女儿将从井里取来的水让她喝了，她就重新容光焕发，并恢复了健康。2个狠毒的姨妈被烧死了，女儿嫁给了那个王子。